那你知道你适合什么糖吗？你适合我的胸膛。我腿好酸哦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让我追得好辛苦。要不要考虑我？我是小辣椒亮亮，我是 DJ， 今天来到信义商圈，不是这个阳光太耀眼，而是我身旁这位女性实在是太耀眼了，让我不得不戴上这个墨镜。非常感谢我们闹边这次特别为我精心设计的这个企划——信义商圈一日情侣挑战。你不相信是不是？来，没错，你料料的一日情侣挑战，今天就是寻找土味情话高手。你身旁就有一位了嘛？亮亮，你知道你是哪里人吗？我是苗栗人。不是，你是我的人。亮亮，你喜欢烤肉吗？喜欢。那你喜欢烤什么肉？牛肉、山猪肉。山猪肉。那你要不要考虑我？不想要。不想要。我们可以赶快去找有帅哥，我要去问，我要去撩他。可是我们先不要从他下手。不要，我就是要找帅哥。快！亮亮，下班了，你怎么会回家？我在玩手机。订阅了没啊？订阅了。那你们有听过土味情话吗？有。你有听过？他常讲吗？他只是我朋友啊。他是你朋友啊？你们喜欢彼此吗？彼此有啊。你喜不喜欢啊？还好哎，很腻了。有啊。有。喜欢吗？还蛮喜欢讲。他很少讲啊。可是他敢说他喜欢讲哎。还蛮喜欢讲。那你讲去哪了？确定你是对他说吗？对朋友讲。男的女的？肯定是男的。男的对男的哦。就是讲一些东西，然后让女生好像会觉得被撩到的感觉。你喜欢吗？我不喜欢。还好，就是有时候有人撩的时候就会很尴尬，有点松，就听起来有点好笑。那如果你喜欢的人，他对你说这种话，我会生病。那我们现在来讲个几句土味情话，让你们来看看，觉得怎么样？好啊。你喜欢烤肉吗？我爱哦。你爱爆了。你喜欢烤什么肉？猪肉。猪肉。那你要不要考虑我？好晕哦。那你喜欢烤什么肉？都喜欢。都喜欢。那你要考虑我吗？好。啊，我好害羞哦。你们烤肉喜欢吃什么肉？是不是要说考虑我啊？好啦，没错。那你喜欢吗？要看是谁讲。看他今天跟你们讲几句，你们 OK 吗？应该可以。OK。那你们要不要考虑我？没关系，谢谢。好，没关系。那你可以考虑我。可以不要吗？可以不要吗？可以。那你们要不要考虑我？他烤肉，你喝饮料好不好？我通常点无糖。那你知道你适合什么糖吗？无糖吧。没有，你适合我的胸膛。Oh my god， 他真的有中，这个有中哎，天哪！哎，你还有大内内。哇，大内内。你适合我的胸膛。那其实你知道你适合什么糖吗？不知道。我的胸膛。哇！这是完整的土味情话，就是这个，对不对？太可怕了。太可怕。我的胸膛。开心。还行啊。那你知道你适合什么糖吗？无糖吧。无糖。你适合我的胸膛。太油了，是不是？我的胸膛。那个我吃哎。你是谁？你们适合我的胸膛。适合吗？适合吗？不适合。不适合。你可以不要让我看见你吗？好，不然。聊不下去了，因为我看见你一次，我就喜欢一次。哇，这个，好，让你喜欢一次。不喜欢就好了。不要让我看见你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见你一次我就喜欢。OK。觉得还好，就是感觉你问的时候就可以想得出来答案是什么了。真的啊？你不要让我看见你。是你猜你。真的吗？其实我觉得他很厉害。你会喜欢我吗？不会。那我可以教你啊。我还可以继续吗？不要了，不行了哦，不要了。你会喜欢我吗？好晕哦。我都还没撩完，好晕哦。他就说他很晕，那我可以教你啊。来。等下会晕的是我，是不是？
你会喜欢我吗？不会，那我可以教你啊。啊，这个我听过。那你听过？你们会喜欢我吗？不会。那我教你好不好？哈？那我可以教你们。教什么？教你喜欢他。不用。你是不是瞎了？啊，没有，那你怎么看不出我喜欢你？这还可以耶。其实我觉得你们都瞎了，你知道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你们都看不出我喜欢你。哦，你的近视眼镜可能该换了，我觉得你瞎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你怎么看不出我喜欢你？这可以吗？这可以吗？没有那么油，但还是觉得有点。那你们身边有没有朋友很喜欢讲土味情话？有很多，那你听到的反应通常会是什么？很害羞，像刚刚那样很尴尬吗？有一些很厉害，那你们有害羞吗？刚才？没有。没有，我会对别人讲。通常是玩，同学之间会玩。会有一直来有我的，如果有兴趣的人，我可能会吃一下这样。像刚刚那个你的胸膛，如果你对他有兴趣，你会怎么回他？我会这样子对。哦。那你们身边有没有朋友很喜欢讲土味情话？来，印象最深刻的土味情话。我只知道你刚才说朋友，然后他指我。上次有人就跟我说，你东西掉了，然后我就找超久，他跟我说你掉了我的 line， 我就超尴尬的，不行。他说这是路人跟你讲的。对。那你有听过什么印象深刻的土味情话？快点。你走你的阳关道，又来了。我走我的独木桥，是让我那个记忆犹新。真的很尴尬，对不起，他真的很尴尬。然后呢？没有然后啊。我很喜欢这种很有 sense 的话。那你喜欢喝什么？呵护你，呵护你。我洗一个东西洗很久，然后说我喜欢你。唐僧取经，那我取什么？哦，我娶你。对 ，OK。我的肩膀到你的肩膀的距离，然后什么的，1、2、3、4。然后最后就搭起肩来了。哦。你的手在你肩膀的距离，所以你另外一个肩膀，那手距离是。我腿好酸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你让我追得好辛苦。你不用追了，我追你。不行，这样是不是？哦，对不起。我觉得你变重了，为什么？在我心里的分量变重。啊，这我 OK， 这个我 OK。OK， 不是你什么都 OK。哦，只要他讲的我都 OK。哦，原来是人的问题。好，我们今天访问完了。D J，你觉得今天谁的土味情话比你厉害？真的土味情话，真的还没有人比我厉害。真的吗？好不好？可是当然要前提啦，我要撇除人的关系。你总不能拿你，对不对？我喜欢那 Q 猫啊！我超爱 Q 猫的。你不用追了，我追你。这根本没讲什么，你也在那边。有 Q 猫什么都对。我好像也有点 Q。你的那个。我刚才说我有卷毛。没有。没有，是。没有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了。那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也不要忘记去订阅跟追踪亮亮的 IG 还有频道，还有 DJ 的 IG 还有频道。所以等下就是我们的约会时间了。没有，要继续支持酷比闹大学哦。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